Hello，大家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全部咖喱。这条毛雷叫俊杰，这条毛雷叫建明。今天除了我们2条毛雷之外呢，我们也邀请到一个单身跟我们一起去玩的哦。欢迎大家！大家出来！嗨，大家好，我叫伟明，你们才是胆山啊！这次我们邀请伟明当我们的嘉宾，就是让他带我们去他的自治港，就是他的家乡。这样自治港有什么好玩啊？自治港我觉得最特别是它的那个云吞面哦。云吞面有咩 bro？KL 没有云吞面吃咩？去找吧找，叫我们来这边。不要那么激动先，我带你们去到那里，你们就知道它的那个好料在哪里咯。你们平时在这里吃云吞面哦，是吃煮水啊，还是吃干捞的？我通常只吃干捞罢了啦。通常我2个都吃啊，可是 prefer 吃煮水咯。我跟你完全不一样，我在这里 KL 我是完全不吃云吞面的，但是我回到去我的那个甘榜那里，我一定每天都要吃。安健要，今天安健要带你去没地道咯。OK 啦，阿勇，你带路，就。自治港位置于森美莱州的折勒布，从水洞区出发的话，大概1个小时半的路程。由于山路崎岖，所以有许多摩托和脚踏车爱好者都喜欢去挑战。好了，我们终于来到自治港了。现在我们来到这个呢，叫做金龙咖啡馆。这边有咖啡冰，有茶冰，还有餐冰。如果有买餐冰的就更好了。哎，什么冰都不重要，这些都不是重点，最重点是这个啊，看到吗？看到吗？哎呀，大盘哦，大盘哦，这是来到自治港一定要吃的云吞面。哇，真好吃哦！试一下先。不讲那么多，我们先试一下先。果然没有老点我们啊！带着你们来是肯定不会老点你们哦。吃了你会犯馋没？好吃到停不下口啊！哇，你们需要没有哦那么好吃的真的。当然需要，你看吃一干二净哎。然后你觉得这里的云吞面好吃吗？我觉得首先是它的特色，它的云吞面有这个猪油渣跟猪肉。KL 的通常你是不会看到的，KL 你只是看到几个青葱这样子而已啊。因为有猪油渣跟猪肉，所以它的面特别香啊，你就是不会只有吃到酱油味啊这样子而已。对，因为其实这里的面哦，他们大多数都是自己做的，所以哦，就是吃起来的那个口感哦，跟 KL 的那种云吞面是完全不一样。它的这种面是比较入味一些，加上它的那个猪油，还有它的那个猪肉碎糊啊，简直是一流啊！其实跟 KL 的是完全没得比 ，no match。所以有机会你们一定要来这里试下。所以现在这个自治港，这个大哥一定会带我们去吃。他说他每天早餐呢都是来这边吃云吞面而已了，就是这样子。OK， 现在吃完了这个云吞面，我们有什么其他特别好玩的地方？你们讲讲。来，我带你们去走走了。来，走。OK 了，走了。这里就是自治港的大街了。那你看有很多壁画，我知道你们pattern多过北明灯了。走，拍几张照片吧。哇，连安迪都来抢镜哦。來咗弟弟講，喺港賣土產，梗係來馬發餅㗎啦。因為最出名嘅梗係沙琪瑪同埋馬扎橙啊，唔係都唔得啦。各位觀眾，冇睇呢個係普通馬路，呢個就係令無數單身狗傷心欲絕嘅情人橋啦。無需質疑，而家你睇到呢個呢，就係超過百年歷史嘅天主教堂啦。睇佢咯，見啦，弟弟狗差唔多行晒去喎，點解先冇啊？完了啦，俺帶下去看雕仔啦。屌仔，有啲硬咗飛機，我哋噴咩？有隻咁樣嚟嘅，有隻神雕嚟嘅，而家嘛。神雕？
就有啦，讀書困呀嘅，有嘅要腳啊喎，有嘅要腳冇得。眼見有。用我電視下哦。哇，照啊照啊。誒，睇過，又去咗看神雕地方。數落去咩地道咯誒，扯不扯不？Steady 啲，天跌來，要穩定，不要亂。嚇，又去咗你講嘅神雕？梗係唔咩啦，主角都會更加出場嘅。我哋看其他動物爭。在那边做么？对，玩 Pokemon 啦，抓着多多啦。我带你来看小雕，你等我玩 Pokemon，走啦，进去看啦。其实现在我们已经到了这个鸵鸟园。其实除了鸵鸟园，你可以看到很多种山呀，都来抢食。好好玩。哎呦，哎呦，伟明不要 fit 啊！一定啊。后面有一只鸵鸟，那怎样去分哪一个是母，哪一个是公呢？你看到白色这只呢，就是母啊；至于这只黑色的呢，它就是公的了。胡石啊，胡石啊，胡石啊！明明胡石英文都没用高 Blackie。啊，你看它的腿，它们的腿呢，其实肌肉是还蛮发达。其实鸵鸟它走起来呢，它速度时速可以到60 km/h 啦。哦，60分，不过它可以跑飞得太贵了。那这种羊是什么品种？木，白色的这些，你看有2种颜色的叫做木，那些就是干蹦，干本地的。哦，这些上次这些是已经改做了的，叫做已经 mix 了的。像这种羊，它平均它的寿命是大概多少年？30岁。假如卖给人家吃的，平均不会活到1岁。哦，它平均不会活到1岁啊。哦，这样我们讲去分辨。这样比较容易分。看它的蛋哦。哦。4只脚的，看到4只脚的动物是看生殖器官嘛？2只脚的动物是看颜色哦。有卖羊奶吗？你们这？有啦。1000不多啦，1000折3瓶卖了。羊6个月它就会交配。哦，6个月就交配。1年生次，一年生2次。1年生2，哦是哦，6个月就交。通常一生大概多少次？看到哪些好3只。哇，那鸵鸟蛋呢？它的厚度呢是1.5 mm 啊，它是相等于5个鸡蛋的厚度了。它可以承受这个人的重量，但是你不可以去挑了。好，现在呢我们就去骑这个鸵鸟。我们去 first try 骑这个鸵鸟，马就骑得多了。鸵鸟呢，我也是很兴奋啊。对吧？我们一起过去吧。哦，其实我是有点怕的。他绑着他眼睛，应该是不要给他看到会恐惧样子啦。其实做这个鸵鸟呢是，身体要往后了，就来要跌了。哎，坐到下其实就真的屁股也不是很舒服啊，因为它有个位置是凸起来的。OK 啊 ，OK， 好了 ，Good girl。Good girl 啊，这个是 boys 啊。咦，lucky kan？啊，你简单啊 ，Black is 简单。苏大 confused 啦。原来骑了这个鸵鸟之后呢，还会拿到证书的哦。哇。明明up啊。有点不是很 balance 的感觉，你的身体会一边左右摇晃，所以你要抓着那个 balance。滑下去，哦呦 ，yes， ，thank you， 我不会形容那感觉，你们自己来试下。再轮到我们的俊杰大哥，忐忑。我们的朋友比较紧张一点。其实俊杰这个时候，我其实很想看你扑街，这样子才有喜感的，你知道吗？喜感，这种东西不是我做。我觉得他应该是要打一圈吧，我要晕了。点嘛这么不行就 ，Go， 多多 I choose you。来放松。 OK，Go，OK，就是的 ，fucking。
哎呀，只有伸手。 I just over riding, but when I riding, it's easy. You see, easy. 由于今天时间上的关系呢，就是芝芝港还有一些地方呢，还有美食呢，我们还没有完全探索到的哦。例如好像 Eco Farm 啊，还有它的 signature 食物狗仔一啊，还有一个出名的茶果，什么茶果呀？初一班茶锅啊，初一版茶果啦。听起来真好吃，不过没关系，我觉得我们下次还会有机会再下来这一个芝芝港。去了芝芝港之后，我们还来这一个鸵鸟园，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错的体验啊，很适合带一家大小一起来玩这样子。像建明大哥嘞，要注意安全哦。对，因为接起鸵鸟过程当中呢，也是有一点点的危险性啦，玩的时候也要注意小心啦，照顾安全啦。其实怎么说都会有点风险的，只是只要跟着那个工作人员的指示啊，他会带领你怎么走啊，不要乱骑，这样我觉得风险会大量的减低啦。当然今天呢是非常感谢我们的伟明大哥，感谢啦，谢谢来支持我们 support 我们，对，跟我一起来拍这个 video， 不用客气，也谢谢他们的邀请，带我一起来的，跟他们的去 happy。Yes baby。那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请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。还有如果还有什么特别好玩的、有趣的资讯，也可以私讯我们哦。好，有缘再会。